如同标题叙述，美债该续报吗？先分享善假郎在他脸书的故事，连接在影片资讯栏。刚才上了一辆公车，里面都是人，座位也被坐满了，唯独没有人敢碰的博爱座，我直接坐了上去。结果前面的阿婆指责我，她说现在的年轻人就是不懂事，这种位置就是该礼让不方便的人，为什么要这么自私？我看着阿婆犹豫万分，不知该不该直接说出，但是在她不停的责骂下，我还是说了，我买了美国公债。这份苦不堪言的痛，使我开始在公车博爱座位上无助的掉眼泪，不是嚎啕大哭。此刻车上的人们纷纷对阿婆投射鄙视的眼光，阿婆也住嘴了。她拿起了手机，打开美债现行，对着荧幕比划了好几下。她说：“年轻人，我看现行还没破去年底，别怕，现在切入点位正漂亮，放到明年就会三阳开泰，否极泰来。不要整天在网络上看一些垃圾内容。”我顿时抱着阿婆破涕为笑，请大家在对待彼此之时多一份包容心，因为你们永远不知道对方有什么不愿说出来的苦。而今天我们要聊的正是债蛙心中的苦，美债该继续报吗？买美债就是把钱借给美国，他承诺未来2到20年之间，每年平均给你4%到5%的利息，到期还本。现在的状况是，这个欠你钱的国家越欠越多，只能一直发新债还旧债，但这个国家又能随时印钞，你怕不怕？虽然技术上美国不会真正破产，但如果赤字问题不缓解，长期最终只能印钞以偿还债务，将导致美元贬值，降低美元的购买力。2014年，美国麦当劳的麦香鸡汉堡价格约$1，10年后2024年已经上涨到$3。我们需要的不是金钱本身，而是它的购买力，能交换各种资源。就像马斯克说的，如果你孤身一人在荒岛上，就算拥有全世界的比特币，又有什么意义？这就是美债的状况。长期来看，美债问题可能让美元购买力缩水。美元购买力下降不仅影响美国境内的消费者，也对全球经济产生深远影响。作为全球主要储备货币，美元贬值可能导致其他国家减少对美元资产的持有，降低美债需求。此外，通胀上升还可能引发工资和价格的上涨螺旋，即工资上涨推动物价上涨，进一步加剧通胀压力。为应对通胀，美联储可能不得不继续加息，这将对经济增长产生抑制作用。例如，高利率会增加企业和个人的借贷成本，抑制消费和投资。这种情况被称为滞胀，即经济停滞与通胀并存，对美债市场构成重大挑战。美国财政赤字问题并非短期现象，而是长期累积的结果。2008年金融危机期间，美国政府推出大规模财政刺激计划，包括救助银行业和实施经济复苏法案，导致财政赤字急剧上升。2020年新冠疫情爆发后，政府再次推出巨额财政刺激，如直接向民众发放现金和增加失业救济金，进一步扩大赤字规模。截至2023年，美国联邦政府债务总额已超过30万亿美元，相当于 GDP 的120%以上。这个比率虽然低于日本的260%，但远高于德国的70%和法国的100%。财政赤字的主要来源是社会福利，像是社会安全金、医疗保险、国防支出。随着人口老龄化加剧，社会福利支出预计将持续增长，财政压力将进一步加大。此外，美国政府的利息支出也在快速上升。根据美国财政部的数据，2023年联邦政府用于支付债务利息的金额已超过8000亿美元，占政府收入的23%以上。如果利率继续上升，这比例会进一步增加，挤压其他重要支出，像是基础设施建设和教育。美联储的货币政策对美债市场有直接影响。在经济衰退或危机时期，美联储通常采取宽松货币政策，如降息和量化宽松，以刺激经济增长。在这些措施增加市场流动性，压低债券收益率，推高债券价格。然而，当经济过热或通胀上升时，美联储可能加息，导致债券收益率上升，价格下跌。近年来，美联储政策多次转变。2020年疫情期间，美联储将利率降至接近0，并启动大规模量化宽松计划。2022年，随着经济复苏和通胀压力上升，美联储开始大幅加息，对美债市场造成显著影响。未来美联储的政策走向将继续影响美债市场，美联储的政策独立性也值得关注。虽然美联储名义上是独立机构，
但其决策往往受到政治压力的影响。例如，在总统选举年，美联储可能会倾向于采取更宽松的政策以支持经济增长。这种政治干预可能加剧市场波动，增加投资者的不确定性。而目前降息速度已经出现变化，原本预测的4次降息已缩减为2次，这显示出美联储对经济增长和通胀控制的担忧正在加大。为什么？因为川普来了。川普的经济政策可能对美债市场产生重大影响。首先，减税政策虽能刺激经济增长，但也会减少政府收入，进一步扩大财政赤字。2017年，川普政府推出的减税与就业法案，将企业税率从 35% 降至 21%， 导致政府收入大幅减少。其次，提高关税可能引发贸易伙伴报复，导致进口商品价格上涨，加剧通胀压力。2018年中美贸易战期间，美国对中国商品加征关税，导致部分商品价格上涨，降低消费者的购买力。这2个政策对美债持有者都不是好消息。如果川普政府选择实施更为激进的财政刺激计划，那么将导致财政赤字进一步扩大。在此情况下，美国国债发行量增加，而需求却未必跟上，从而导致国债收益率上升，债券价格下跌。此外，如果市场认为新政府无法有效控制通胀，那么投资者可能会选择抛售国债，以避开潜在损失。不过，川普政府也知道他团队的经济政策可能让美债雪上加霜，所以川普在一次公开演讲也表示，美国国债是我们经济的基石，但我们必须警惕通胀和财政赤字的风险。我的政府将致力于减少不必要的开支，并透过促进经济增长来稳定美元价值。马斯克也在社交媒体上发表了他的看法。他写道，政府收入 23% 已用于支付利息，这比例还在上升。政府最后将无法支出社会安全福利、医疗保险等基本服务，最终可能导致美国完蛋的局面。但大家也不用过度担心，上面讲的只是美国国内的经济因素，但美债同时也受国际环境影响。美国作为全球最大经济体，美债仍然被视为相对安全的投资选择。当发生国际危机时，美债就是资金的避风港。例如中美贸易关系、地缘政治紧张局势等都可能影响外资对美国国债需求。例如2022年乌俄战争爆发后，全球资本大量流入美国国债市场，推高债券价格。2008年金融危机期间，美债作为避险标的受到投资者追捧，价格大幅上涨。根据摩根士丹利的研究，预计2025年美国国债需求将强于预期，主要受到银行、外资和养老基金的买盘推动。这些机构因不确定性而增加对中长期美债的配置，使得美债市场仍具吸引力。然而，如果通胀压力持续上升，美联储可能不得不重新考虑其货币政策，提高利率以控制物价。那么，美债该继续抱吗？如果你的投资组合也包含了股票、债券、黄金、原物料、少部分加密货币，那么你就不用太担心美债的问题。就资产配置来说，一部分持有债券本来就是合理的部位，所以与其苦恼美债的走势，不如思考整体的资产配置是否合理。而这个问题可以参考另一部影片《华尔街的投资秘密》，让你稳赚不赔的策略。就让我们大喊资产配置哇，在一起强大，呱呱！